凯迪拉克让人减配最恶心的地方，你知道是哪里吗？就是主副驾驶下面的空调出风口。这2个出风口这么大，上面居然任何防护措施都没有，一不小心各种杂物，甚至鞋底的小石子都会掉进去。一旦掉进去，里面是弯弯曲曲的弯道，那就很难拿出来。车子一动，一响不就来了。为了防止这种情况的发生，给大家推荐这款出风口保护罩，它是原车1:1开模的，咱们直接对准套上去即可，无损安装。安完以后原是合缝的，这样一来就不怕有异物掉进去了。凯迪大部分车型都有，有需要的车友们可以安排上，链接放在左下角了。